吃饭先吃野葱，我先把这些搞定了。我尝一下2根野葱啊！我今天还炒了个野葱炒鸡蛋呢。野葱炒鸡蛋，加根，好吃。合适。春天到了，鱼要补钙。那后面再看了，非常萝卜条，农家萝卜条。这里面有点姜丝老坛味道，野葱炒鸡蛋，
要喝口水。梗到了。打2根萝卜条，没得任何添加，吃起来又放心。吃饭先吃南瓜，还有这些好吃的，这个摆盘摆的好不好？排骨。鸡腿，这是买的，买回来红烧的。这个辣椒有点辣。不能浪费，没有3秒。
不甜。红烧猪腿。好吃，可以。等一下再吃。麻辣没得法。洋葱炒鸡蛋，皮蛋里辣椒。糖烧烧的排骨，这牛的炒菜。春肠，好了。Again, this way. 又好吃又好辣，姐妹们，你们懂不懂？
吃饭今天吃南瓜，今天还蒸了一个粉蒸肉。来点木瓜丝下饭吧，手工木瓜丝。这面好看。再来一坨。
吃饭辣椒。排骨，这个是用我们四川人参会麻辣酱炖的鸡，嘎嘎好吃。独立包装没得放。
吃饭前吃腊肉，还有空心菜，还有小南瓜。独立包装霉豆腐，这是老坛发酵。很香细腻，哇！我这香辣。腊肉有点凉了，很香香。吃饭前吃青菜，小青菜。肚包肉，
童年包装麻辣没得吧？再找个字没找到。开饭，煎子鱼、红烧肉，还有那个面筋。这个鱼我给它弄了几个眼睛。
南瓜、麻辣焖豆腐。那天都不知道吃啥。
吃饭只能吃南瓜，一个南瓜。要来一会儿麻辣梅豆腐。排骨，味儿是。有点噎人了。排骨和鸡都是我们四川人会麻酱炖的。
有点辣。